而全台湾有许多县市这几天都是在等着天降甘霖，在南投鹿谷乡的大仑山日前还出现了雨瀑美景，瞬间天空好像破了个洞，大雨倾泻而下，画面非常的壮观而且梦幻，让人叹为观止。南投大仑山缩时影片记录下雨瀑移动的美景，瞬间天空仿佛破了洞，大雨不断倾泻而下，气势磅礴，十分壮观。没多久，随着太阳露脸，雨过天晴。一名喜爱摄影的民众上周把握机会，顺利捕捉到梦幻的雨瀑美景，直呼好幸运。最近在下雨的时候，往我们的中部平原这边看，常常看到这个雨瀑从西半部这边一直往北边这边飘显现的相当的这个壮观。海拔高度1500公尺的大仑山是南投观赏云海的圣地之一，雨瀑则是夏季午后雷雨常见的天气状况。不但是局部降雨，雨势往往来得快，去得也快。到目前为止有稍稍趋缓的现象，今明两天仍然受到自由波面的影响，容易有短时的强降雨发生，那出门带个雨具，注意安全。气象站估计，南投雨势逐渐趋缓，由于山上雨后空气变得更清新干净，视野也相当辽阔，没有云层遮蔽，才会清楚看到雨瀑，自然奇景，让人看了叹为观止。记者曾如成南投报道。